主裁判戴玉阁吹响了中超联赛第三轮，武汉三镇与北京国安的上半场比赛，从实际站位来讲呢，武汉三镇应该还是排了一个三中卫的感觉啊。在右路，三号何雨鹏，左路呢是四号李磊，三个前锋，29号发比奥居中，11号林阳明在左。李可外围的要远射，哎，就看你教练员或者球员在场上怎么样去阅读这个比赛，然后根据对手这种情况来调整自己的这种站位跟战术。是，这次是沿肋部啊把球传出来了，快，张小斌速度是有好球，哎，这个球好啊，杨立瑜赛季第一次首发啊，林良铭再教杨立瑜要远射。禁区外打了一脚，这个弧线球呢有弧线但没在门框范围之内，两个人谷佳接应急停，又防守之下只是横传，结果呢又被三振断球，李可刚才抢断未果，差了一点啊。哎呀，远射漂亮，这一脚远射打的还质量可以，对，稍微偏了一点，争到了第一点。这个球朴智珠有大问题呀，打门比较匆忙，但谷佳的第二脚射门质量要更高一些，被邓涵文挡了出去。在替补席上的话，实际上国安队，你比如说阿德本罗，在联赛第一场替补出场以后还制造了一个点球，他的能力应该还是不错的。好的，形成传中头球攻门，角球，角球，这个球应该是门将刘殿座碰到了，看看阿德布罗是不是敢做动作啊？球应该已经出了边线，没有，谷佳快速跟进，法比奥奔禁区而去，哎呀，传过来了，外围有套，哎呀，这边法比奥直接完成了射门，打高了，恩里克拿球，罗马里奥在跑位。传球打在了阿马杜的身上，这个球就是不打在阿马杜的身上传过去的话，罗马里奥也拿不到，也越位。阿德本罗又是单点爆破，直接打门。这个球，个人的战术选择还是不错。对，他射门衔接的动作很快，就是打偏了。看方浩的跑位，中路有法比奥急停，传中第二落点，阿德本罗停球，左脚打门。哎呦，这球差了一点，是的，这脚射门质量也可以，后卫打过去了。对，但这个球就是中场，你看双方频繁交换球权。罗孙文现在才31啊，这他参加联赛不太早。现在不行，三镇啊，得赶紧换人了。中场现在，空间比较大一些。谷佳，哎，倒钩打门，球进了。74分钟，国安队由法比奥倒钩射门，客场1-0领先武汉三镇了。队员们都商量好的，再看啊，分到中路，何雨鹏传中，谷佳没有顶到，阿德本罗端。这个球啊，法比奥是碰了一下球，左脚挑起来，自己停，自己完成。这还不是，这怎么说呢？不叫倒钩的。全品，它实际上是个半成品。对，这不是直接倒钩，对，是自产自销了。对，在3年在广州，随后在河南，他在河南打的好。3年，对，对，上赛季他是球队的绝对主力，打了28场。他在河南，那几个赛季边后卫打的还是很出色，还边一位。看看陶江龙，罗曼良，张小斌非常冷静。陶强龙右脚后点头球，哇，二号阿马杜解围了，还有机会再头球，哎呀，对球队的战术没有任何影响，相反是还是有一些针对性的一些变化，这个跟武汉队的这种被动换人是截然不同的，是这样。主裁判戴玉阁啊吹响了全场比赛结束的哨音。